日本的流感没有那么严重。我的妈，上面咳嗽下面漏。昨天还给他转10万块钱，劳民又伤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在日本收破烂的露露。我今天出来看货，这两天日本下大暴雪，你知道吧？我们家2天没来客户了，有个客户非打电话让我去看去，一个搬运车，我都不想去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啥？他有一股道下雪，那股道雪还不化，我怕到时候就是堵车，车上不来下不去的那种的就麻烦了。这两天我脾气也不太好，因为也生病了。马哥好像他妈缺心眼，问我你这两天为啥老能发脾气啊？这的，完事当着我家人面也说我怎么样的，说是不是你那头你把你妈说啥了怎么样的？你说他好像缺心眼，人家本来就不想说话，完事一个面事给我发个视频说话。我本来我就不想说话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嗓子不好，我话都不想说。还问我为啥生气，这那这，你说他是不是他妈缺心眼？你就看我车上前面这雪，你就瞅瞅，你这瞅瞅下的这雪。孩子这两天按写作业，20以内的加减法，简单的不能再简单的题，他也不是不会，总共也就20道题，差不多20道题加减法，给他磨了1个小时没写完，我就给我气的，给他的试卷给旁边扔垃圾桶了，跟他哭，还说妈妈赔道歉，说是那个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磨叽了，我好好的把作业写了，晚上我把琴练了。我说你早干啥去了？你现在道歉也没有用，跟你爸一个死出一样，磨磨唧唧的。昨天给我气的，玩儿是头牌，说那个10号能不能就是让我同学上我家来玩？你说这10号我也是忙，10号我要去接马哥，家里看家，这不是接马哥。你说同学上家里来玩，我还不在家，你说咋弄？现在写作业纯费劲了，不像一开始了，因为我这2周病了，管孩子这方面可能就是说没有那么积极了，你知道吧？不舒服嘛，我这2周天天睡觉，好不容易这2周好点，我已经3天也没有直播了，视频也没有拍，我不舒服，我不想说话。马哥缺心眼问我你为啥不高兴怎么样的？你说他是不是缺心眼？老逼灯，小黄的停车，你这操妈老逼灯！日本人，我跟你说，岁数大的老头老太太开车进这么个逼玩意儿，你停，你打双闪，双闪也不打，拐弯不打转，我跟你说，别说日本开车那个什么玩意儿稳当的，就老太太拐弯不打转的，停道边不打双闪，差点怼上。我怼他我也不怕，我有保险作业，我就跟他说的，我说打明儿开始我就跟老师说，你不用布置作业了，你别说是家里作业，你这一个没写就算了，是吧？课外的学校本职的发的那几个作业都没写，就搁那磨，从5点半磨到6点半，又吃冰淇淋又吃苹果，完事又说冷，你冷你吃什么冰淇淋？你为什么不把作业写完了再玩？对，天天都是这样，我实在是恼火。完事马哥还时不时的发信息，他闲的没啥事的时候给我发信息唠嗑，我有时间吗？我想说话吗？还问我为啥不高兴？下雪刨天的，你说我为啥不愿意出来看货？又冷又下雪，完事你像这种类型的道它还容易什么结冰面，你知道吧？结冰面就打滑，我就害怕就是开那啥，因为马哥不在家，万一我说我车停哪里上不来下不去了，他能来救援，你说这要是停不来下不去的，上哪找救援去？一个破搬运车给我打2天电话，真烦人。说我这2天脾气不好，这见谁都骂，怎么样？妈呀，你告谁能脾气好？这一大堆屁罗烂的事儿，还得整孩子，告谁能脾气能好？我为啥不高兴？你这不信邪，我就想抽他。还说跟我说什么来？夫妻之间就像你这样的到尽了，做到你这份的到尽了。说我操，我还咋做？你说你想回去待他妈2礼拜，你说待？哼，我说啥了？我的妈，不知足，人就这样。他哪天彻底失去我了，我跟你说，他就知道我没好好珍惜我，一天这烦人，你知道吧？我都不想跟他说话，嗓子不舒服，不是为啥不愿意唠嗑？我船都起不来的人，我炕都起不了了，我这2天我还为啥不唠嗑？对吧？哥回国，我是出钱出力，他想吃南京盐水鸭，可能放假之前我没跟我姐说好，我忘了，你知道吧？我让我姐从南京给他邮了10个鸭头，1个南京板鸭，不是盐水鸭，劳心又劳财。我完事还跟我说一句，夫妻做到你这份上，道尽了。我给你看看聊天记录，渣男狗日的，他妈搁哪儿来着？昨天说话说我天天骂人，
你看我昨天还给他转10万块钱，劳民又伤财我。他说的夫妻之间，你这样对我，你高兴就行。狗东西，你说这话你长心没有？哥还没有人家日本老头体贴我。你看人家日本老头没有车，开个摩托车出来接我。我还喜欢日本老头，又有钱赚，晚上还能体贴人。怕我找不着，开摩托车来接我，你这多好！哎，一个劲儿给我打电话，来赶紧那啥，我下午行不行？我上午得睡觉。那啥，尽快的怎么样？来了，看看能有啥好货，发牢骚抱怨半天呢。我的妈呀，车进不去。这你说日本人，你说这日本人住的地方，咱整不明白。你说这1.5米宽那道，那还没有1.2米。妈呀，能住人，车也能进来。我没有这个，我这倒挺干净的老头，你说5块，5个骨，5杠，再加上一个过来的是刚2000日元，人民币100块。暴利，兄弟们，这真是暴利，大家啥也没有，鸡毛没有。咋说是暴利呢？那玩意儿稍微能镇着，但是你太为难人了，这道进不来，必须手一点一点往出拽到这个门口来才能上车。给钱，一个汽油机，一个搬运车，为啥？另外一个他说新的，卖便宜。我说那玩意儿不行，我说最多我给你问问老板，马哥说再加3000块钱，他说那就先放那儿，不行你整不了，因为啥？他机器吧，我也就能卖1500，我多加3000块钱，纯粹就是说给面子了，你知道吧？机器不值钱，几乎卖铁了。反正这位置给马哥发了，这位置真不好找，这位置光说日语我都找不着该哪儿。2000日元，手都印了，你知道吧？这玩意儿，妈鼻涕拉下的我都，这玩意儿应该能挣个多少钱？能挣个200人民币。妈呀，特意上门来，我可不要这价格。他那个11号正好这附近还有别的货要取，所以说我说那个11号来拉行不行？他说行。11号我说早上给你打电话，因为有地图，马哥也找不着该哪儿，没有用。所以说11号那天得我跟他一起往上来一趟，你知道吧？才行。他找不着，马哥这是地图路痴，我把地理位置定位发给他没有用。有的人说，那日本的流感没有那么严重，这，你上我家来，你跟我睡一宿，别说是跟我睡一宿，你就是跟我面对面的跟我说2句话，我保证你回家以后也像我这么个逼样。我跟你说，睡一宿不行。老妹儿是有夫之妇，那不行，那不成那啥了，搞破鞋了吗？上面咳嗽下面漏，你说这玩意儿咋整不了？回家吧，反正今天吃饭钱挣出来了，咳得我都肺都出来了，咳得我都感觉像肺结核似的。